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叮当哥的频道，我是叮当哥。后台有很多小伙伴私信问我说 PXG 这边跑得怎么样，然后这一两周也收到了很多大家反馈说 PXG 量化的一些问题，私信太多了，有一些我也没能很好的全部回复到，那就决定出一期视频给大家一起看一下。在视频开始之前，叮当哥欢迎各位小伙伴加入叮当哥的电报讨论群，群里叮当哥将给带来最新最热的项目，也会定期举办抽奖活动，回馈给各位粉丝小伙伴。分享的项目都具有时效性，如果有想参与的项目，请先第一时间加入叮当哥的电报讨论群来讨论交流，再决定是否要投资，避免盲目投资损失本金。今天视频内容讲几个方面，第一个是我这边最近的盈亏情况统计，第二个是 WEX 和 KC 做单的情况对比，第三个是关于全自动软件门槛太高，量化团队那边的一些费用上面的调整。第四个是量化团队那边新增了直播板块，能够更准确跟小伙伴答疑解惑。第五个是之前付过费的会员的回馈计划。首先给大家看一下目前屏幕上的这一组账号，这个是我在 Wix 的一组账号，那今天也是跑满了一整天，跑到晚上就给它停掉了。像这个单子基本上让全自动去跑，大家看一下订单记录，今天每波基本都是止盈的，那再扣掉手续费的一些加上佣金，这组今天跑一下也有50多的利润。我等一下把那个表格拉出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表格，主要是这样。因为有些小伙伴之前上周跟我反馈说 Wix 跑不出利润，可能是手续费高的原因。比如说我们选择大平台的话，手续费肯定会高一点，但是相对可能知名度高一点，大家比较放心一点，所以我今天也特地拿了3组出来试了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几组的情况。首先第一组就是我刚刚给大家看的这台服务器，这台服务器里面的话，就是今天这样跑一整天下来的话，总利润佣金我按一个均值算了一下，大概是208，账面是亏损188， EX 盈利是32美金，那这样的话整体加起来52美金。然后第二组的话，因为我不同组之间是给他们做了不同的参数，所以可能有一些不一样。第二组的话，因为跟第一组是差不多，那第三组的话就整体下来是亏损的。它的主要的亏损的情况是因为开完前2组之后，第三组没有比较认真对待，开的时候忘记把按钮切换到市价，以及弹窗忘记关闭，所以这个和后台反馈给我一些小伙伴的情况，我也犯了同样的错误，一些细节还是挺重要的，所以第三组的情况可以就是不做参考。不过这种亏损的情况偶尔也会发生，所以就是综合下来的话，这3组整体如果不算第三组的话是100U 的一个收入。那如果算上第三组，对于我而言，我今天3组下来整体的利润就因为我的失误就从100降到了基本是盈亏平衡的一个状态。那这个就是说，因为不少人跟我反馈说 Wix 好像做不出利润，因为我之前它手续费太高了，另一个平台能做的时候我是没有详细的去试。那其实如果按今天目前的情况试下来的话也还好，不至于跑不了，可能是你们之前操作或者说参数的一些问题，到时候可以聊一聊关于量化全自动团队那边的情况，我会在视频后面去跟大家聊一聊，就毕竟在了解项目方面。然后 KCEX 的话我是做的比较多，因为它整体来说的话利润会比 Wix 相对来说高一点。比如说假设今天3组下来整体没有去做亏损，第三组也盈利50美金左右，那一天大概在150，但是大家看一下 KCEX 它基本上能大概保持在150的均值以上。那比如说像上周，因为我不同组我会给它做不同的参数，不同的采取分钟不同的止盈和止损，以及我记了一下它每天运行的一个次数，然后佣金也给它算上去。那整体下来的话，就是先看最后一列均值下来，每天其实一组号赚50又算是很保守的，所以就是说我们就按50当一个基准值，那今天的利润会低一点。我怀疑就是我的参数的调整问题。像今天的第一组账号，我给它最近分钟调成20分钟，那明显它的一个盈利率就比其他的少了，所以就是说我明天会把这一组就是重新调回跟前面一样，大概在15左右，然后包括这个18的这个42，我们对比一下上面18的，上周的也差不多在44左右，所以这个其实我觉得最舒适的区间还是在10到15之间，这个参数拉太长，有时候对于行情的反馈会钝化一点。然后最后一组正常按15分钟的话，利润在55左右，因为这一组是开2个的，和前面的开2个或者3个对比来说，其实它今天还算，因为今天黄金不断在突破历史高点，真的是一天的时间瞬间从4000涨到了4050，所以今天行情算是蛮大的。那这组的情况大概其实利润高一点，今天是可以看得到的，因为它今天明显单笔利润会高很多。那也就是说相当于从上周五到今天
4天的时间，总利润在700U 左右，我觉得这个其实是比较还可以接受的一个范围。所以就是 Leaks 这边有一些小伙伴在反馈的这些东西的话，我觉得应该更多的看一下，跟项目团队那边去沟通一下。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自己实操的过程中遇到一些问题的话，也可以到后台私信我一下，我们也可以持续的一起看一下项目进展如何。然后关于第2个问题，就是很多小伙伴反馈说 PXG 量化团队那边门槛太高了，那我也有尝试跟他们去沟通了一下。还有一个，因为团队那边也给了反馈，就是说这边过去来的很多小伙伴就是有很多的疑问，他们本身的一个人员答疑时间比较长，所以到后面跟他们讨论了一个方案，那就是接下来会有一个方案，就是说只需要200U 就可以加入他们的付费会员群。那这个会员群里面就是反正门槛肯定会大大降低嘛，那这个会员群里面会有送几个东西。第一个的话就是之前的 PXG 指标和半自动化面板就直接免费送了。然后的话，会员群里面每周的周一周三或者周三周五这个具体的时间，他们会去根据实际情况去决定，也就是说一周可能说1到3天的时间，他们会去做直播，就是说演示各个流程，还有比如说像全自动化的一些问题，他们会实时的直播，那这个就有助于大家了解互动。同时 200U 的一个小门槛也没多少，对于项目来说能帮他们剔除掉很大一部分流量，就是让真正想学的人能够得到应有的体验。不然对他们来说，很多小伙伴说那边回复的速度各方面有时候没有那么快，那也肯定是因为项目本身确实能持续盈利，产出造血，所以导致咨询的人太多了。所以希望设置了这个门槛之后，会把他们的服务质量给它提升上来，对于运营团队来量化团队来说，他们也能更好的服务给大家。然后在这个项目上的一些内容，然后的话就是直播的内容，可能到时候他们也有沟通过，他们会比如说针对大平台小平台它的一个手续费怎么计算，然后我也帮大家问过团队了，就是说不同平台假设它的一个风险点在哪里，风控方面有没有保障机制，方方面面的问题都可以在直播得到解答。很多小伙伴不懂得手续费怎么算以及开户流程，还有说像 KCX 有出现一些提币的问题，那其实了解之后，平台本身就是只需要你 KYC 验证一下，这样就可以了。所以就是说很多这些信息差导致了因为没有一个统一解答和完整的一个内容输出的地方可以跟大家互动，所以前期感兴趣的小伙伴可能没有那么直接能够知道怎么从这个项目里面获得利润。那所以就是说沟通过后，我希望这样的一个形式能够全方位的提升大家了解项目的进度，以及确保大家能得到比较好的服务，以及大家能够更快的上手。关于已经付过费的会员的话，针对指标半自动全自动团队那边会酌情给半自动和指标的用户分别采取免费进群授权体验全自动，还有全自动升级 UID 使用个数的回馈升级计划，具体的可以跟量化团队那边进行详细的沟通。那接下来我也会不定期的更新我这边的盈利盈亏情况，这个就是说对大家来说有一个参照，我们也有更多的好项目可以一起交流，能够迸发出更好的想法或者意见。